本来韩竹石一开始就没有打算把碎布生云给我们。是。你家小姐会给那个姓韩的吃回扣吗？她全想着自己的不好，能力强，别人就会把订单交给你。她根本就不明白生意场上的弯弯绕太多了，他们全想着一些鸡鸣狗盗之事来中饱私囊。不正应该如此吗？若我的布比苏文兴的好。 我就应该光明正大的跟他争一争。可苏文兴已经开始下手了，你还能从别的地方订到蚕丝吗？能。蚕丝的生产分为江北和江南两个部分，以秦淮江河为界。现在苏文兴只是拿到了江北的全部蚕丝，江南的订单花落谁家尚未可知。如果我能想办法拿到江南的订单， 就可以应对碎布的生产了。你是不知道碎布生意的好处，如果能拿到这单生意，不仅能减免赋税，关键也会多行方便。不出几年，大江南北都会知道我苏氏布行的名号。你就这么想接下这单生意？当然，舅舅偏心，跟二房勾结牟利，我是绝对不会认输的。那好吧。